最近，俄军在红军城方向发动大规模进攻。就在这个关键节点，俄军一辆 T80BVM 主战坦克突然火了。它火的原因并不是性能先进，而是它那套堪称野性生长的新装甲，把自己整个改造成了一个移动灌木丛，和红警里的幻影坦克几乎一模一样。那么，俄军为何要搞这种外形夸张的坦克？它的设计是否真的有战术意义？大家好，我是树叉亨特，今天咱们就来聊俄军的奇葩坦克。如果咱们把这辆坦克的炮塔部分遮住，咱们可以明显看到车体本身还算正常，侧裙板、负重轮都在，但把它的炮塔露出来，老哥们估计瞬间就绷不住了。图片放大点你会发现，它的整个炮塔被密密麻麻的树杈状金属结构覆盖，像是一个巨大的钢铁鸟窝固定在坦克头部，层层叠叠，几乎把原本的炮塔全部淹没。你很难从中找到舱门的位置，也看不清观瞄装置在哪里，甚至连炮塔轮廓都模糊的不像坦克。如果真把它放到一片树林里，基本就已经看不着了，物理隐身性拉满。看来红警的含金量还在上升，这就是现实版的幻影坦克。当然了，这玩意儿也有名字 Tidal Tank， 也就是乌龟坦克，但俄军士兵更愿意戏称它为 Chief， 翻译到咱们这儿就是趋势坦克。背后意思也很简单，加装各种额外结构后，坦克外形纠缠臃肿杂乱，全车乱糟糟，像裹满虫子。这种坦克的初代版本，老亨特查了查，大概源自2024年4月，俄军南部军区第51集团军第5摩步旅坦克营。当时他们在一辆 T72B 上进行土法防护改装，增加了钢支架、金属网、石棉瓦、防锤链，还有大型扫雷滚。这些改装本质上就是为了对抗乌军不断增多的 FPV 自杀式无人机。这种铁王八设计看似粗糙，但在战场上却实打实打出了效果。特别是当时克拉斯诺格夫卡之战，这辆改装 T72B 甚至做到单车突破城区，直接引发俄军内部仿制潮。从那以后，趋势改装开始在俄军中扩散，各种版本层出不穷。而且新旧对比看，这次的趋势坦克明显不一样了。相比传统趋势或简单的笼式装甲，这辆 T80BVM 不是增加简单的钢板或网，而是覆盖一种树杈式的3维金属结构。这些结构排列密集，不规则延伸，像一个金属灌木球焊死在炮塔上。它的防护逻辑很简单，直接卡住或导致无人机偏转，起到拦阻效果，让战斗部提前引爆，而爆炸距离远。不规则金属结构又能改变射流方向，伤害就会降低很多。另外，炮塔顶部还安装了一套多天线的电子干扰器，主要用于干扰无线遥控的 FPV 无人机。虽然对光纤制导无人机效果有限，但仍能提供一定的额外保障。车体前部还有扫雷滚形成的前向防护，不仅能扫雷，还能对前向无人机起到一次缓冲或提前引爆。这种改装的缺陷也很明显，例如观瞄系统可能被遮挡，视野极差，舱门进出、坦克维护都会变困难，炮塔可能只能小角度旋转，影响坦克整体的机动性和可靠性。很多人刚看到这种造型，可能会以为这是俄军的艺术创作，但其实这是战场压力下的必然选择。自2024年以前，乌军主力无人机仍以常规 FPV 为主，战斗部多为破片或破甲，采用瞬发引信。那时候俄军乌龟装甲、锤炼防护、顶部钢板都能一定程度上提高坦克生存率。但真正让俄军防护体系崩溃的是2024年秋季开始大量投入战场的光纤制导自杀式无人机。这种无人机的特点非常致命，控制精度极高，可以精确打击坦克薄弱部位，可以钻缝隙、突破锤炼和金属网的防护。这么说，大家可能还是没办法理解光纤无人机的恐怖之处。来，咱们直接看 VCR。视频里会反光像蛛网的线条，就是俄乌双方大量使用光纤无人机的结果，一根就代表一架无人机。感兴趣的老哥可以暂停画面，数一数这片野地里究竟有多少根。既然能做到这种程度，显然这种装备是相当好用。那么它和早期的 FPV 无人机究竟有什么区别呢？